我们这些影音轨道，我们每次在做课程、做影片，后面是不是要有个音乐？没有音乐呢，会让你这个整个看起来就会干干的。现在这里呢，好像没有音乐，背景音乐。那我跟老师讲一个概念，你要做背景音乐，最后的背景音乐都要把它放到轨道1，才不会乱。背景音乐有2个来源，第一个，你按导入媒体去拉进来 MP3， 像我刚刚已经拉进来了，这个媒体的 MP3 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 ，OK， 好 ，OK， 好，把它拉下来就好了，这样就轨道1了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拉进来，汇入背景音乐了。还有一个地方也可以汇入背景音乐，它其实在这个 Camtasia 里面的库就 library 里面也有音乐哦，老师可以去找找看音乐曲目，好比说这里我把它拉进来，你看按滑鼠左键拖下来，耶，好这样子，好你看，这样也可以，这样大家懂我意思吗？你这样也有了，你看，好，所以2个地方都可以，你可以去加媒体，把 MP3 拉进来，你也可以去找它的库 library 里面有音乐。好，我们要让它声音哦，因为声音有时候一进来，突然太大声会吓死人，或是慢慢淡入淡出，怎么办呢？好，你看哦，更多，我们去找到音效，找到音效。我如果让这个音乐有没有要淡出，不然太怪了。这样好比说把它对齐，这样一下就不见了，怪怪的，所以我要淡出在这里更多音效，淡出，把它拖曳，有没有拖曳？把它拉到这个轨道1，或是你有音讲课的地方，你看它就会，你看它的音轨就淡出，但是要很快就淡出吗？还是很慢呢？好，你可以拉这个节点，你可以到最后才淡出，懂我意思吗？好，你看可以拉这个，然后这样子淡出。好，这样就可以去拉它，好，这样就淡出。你会发现这样会比较好，不会让它太突兀。好，那淡入在哪里呢？淡入在上面，好，把它拖曳。当然淡入是从头嘛，所以拉到头，好，放开，一样的，这个节点也可以去拉。好，那这里可以淡入，顺便你去看看哦。这个音效里面也有去噪，就是去你的噪音，好，去噪音，你把它拖曳到里面去，也可以去噪音，但是效果可能没有你真的这么好它的确可以去噪。还有这个音频压缩是什么啊？音频压缩就是说让那个声音有一些人一下尖一下平，就是它的高低起伏太大，有时候你的耳朵听起来会不好，会觉得很受伤，刺激太大，那你就可以把它拉拖曳，把它拉下来，它会整个音频不会变化那么大。